像这样的人为破坏，再加上连续几次的天灾，台湾的土地真的是生病了。今天有十几个环保团体向政府提出呼吁，希望赶快对症下药，来救救我们的土地。满目疮痍的土石流是局部烂疮，而柔肠寸断的中横公路则是断肠症。今天上午，十多个环保团体为台湾土地诊断出十个病症。与会专家指出，我们居住的土地已经疾病丛生，如果再不重视，就会病入膏肓。除了眼睛看得到的病症，环保团体也认为整个社会得了贪食症等心理疾病。因为人们的贪欲过度开发环境，让土地早已经满目疮痍。现在要恢复土地原有的面貌，最根本的就是要全面造林，成立一个造林基金会啊，辅助这些哈、啊、还可以在高山上啊仍然可堪居住哈、啊、的这个地方的居民哈、啊，来全新造林，而且是巡逻护林。不过要彻底维护国土的安全，环保团体建言，政府在推动国土计划法之际，一定要整合各个管辖单位的权责。国土规划里面很重要的观念就是水土林如何整合，问题不分家。因为我们现在的土来讲是农委会在管，水是水利局在管。事实上你来了解这个整个政府机制里面在推动这个，这两大猛士在角力，用全民造林来救治千疮百孔的土地，用国土计划来阻绝山坡地不当开发。环保团体呼吁政府和民众，只有重视国土保安政策，台湾的土地才有复原的希望。公视新闻林静梅、赖正元采访报道。